到不行啊，我身份证字号最前面的开头可是 A 呢。哦，所以你对台北很了解咯。拜托哥哥，我在台北住了几十年啊，东区南门北车西门町哪个地方我不知道，东西南北我都了若指掌。我就等你这句话。我要好好来考考你跟台北有关的历史。请问19世纪末大稻埕出口贸易最兴盛的产业是什么？可以拉链。那请问最久的一间咖啡店叫什么？哦，星巴克。那再请问，过去有台北银座之称的区域在哪里呢？银座。对。信义区。错。哎呀，怎么会败在最后一题啦？什么不行？你以上三题全部都错。三题都错。你输的可惨了，还说倒地的台北人。拜托，你考这些太难了，我妈都不会了，还说我。真的，有时候呢，即使我们居住在这里，可是对于这片土地还不是那么了解呢。是啊，你干脆就是去问罗宾，应该只有他会知道。哎，真的，我要问罗宾。我邀请了一位现实生活版的罗宾，3D 版的罗宾，要为我们解说历史故事。啊。要去上课了哦！哎呀，不会像上课一样很无聊啦。它会让你呢，像是看漫画一样，像是听故事一样，了解台北的历史啦。走啦，不会呀，走啦，我们走。午夜不饿，历史课不都是在公告吗？印象中都嘛很枯燥、很无聊的，不是吗？由中研院数位文化中心与民间企业团体共同策办的“遇见老台北”特展，是一个以台北过往岁月的更迭与变迁为主题，要让所有人重新感受城市风华与历史风貌的华丽展演哦。究竟这个“遇见老台北”有什么特别之处呢？让我们有请不一样的历史老师，用不一样的上课方式，带大家认识你我既熟悉又陌生的台北故事吧。今天我跟 Michael 特地化身成为文人雅士，要透过漫画呢来认识我们所居住的台北。是，所以我们邀请了现在正在大稻埕举办《遇见老台北》里面的策展单位，我们邀请陈雅。欢迎陈雅。动漫最前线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遇见老台北》特展的策展团队，我是陈雅。是，哎呀，你好像很少上电视，是不是？但是重点是呢，我们刚刚一走进来啊，这里头就完全古色古香哎、嗯，哇！当初怎么想到要办这个展览的？其实这个展览呢，我们在整个就是说整理一些学术的史料的时候，然后有发现很多的不同的故事，然后也有很多的内容，就会发现说，其实它跟我们的距离也不会很远，然后时间上来讲，其实一两百年再放在历史的长河来说并不是一个很遥远的事情。今天在台北办这个遇见老台北的特展的话，是希望说先从一个城市的角度，我们有点像是说在城市里面旅行的时候，也希望在每一个街角都可以知道说这里有一个什么样的故事，这里过去是什么样的感觉。就可能是我们来到大稻埕，然后看到这栋房子，我们还可以去联想说，在100年前这栋房子，真的跟现在一样，也是个邮局哦。黑啦，就是一个按图索骥、按街扩寻历史的概念，让这些曾经发生过的遗闻轶事，透过文献史料以外的形式，再一次被大家记起、被大家回忆哦。因应主办单位别出心裁的思维角度，展区内又有哪些 special 的安排呢？其实我们想要说，从最开始最基本的一个地方，就是讲台北的地形地貌是怎么呈现的。对，那包括说它的一些水文啊，然后它的一些交通的发展，然后它一些城市的一些变化这样子。所以我们还有互动装置，可以去让大家去看一些展示的样子。然后接下来的话，想要讲一些重要的一些历史事件，所以我们提了一个那个蒋渭水出殡的一个事件，那这个事件其实带到的是他一些相关的台湾社会运动的一些发展的一些重要地点，像是台湾民报、台湾民众党总部等等。再来的话会有一个那个1945年的台北大轰炸，对，这个台北大空袭的这个事件，在今年有很多人的讨论嘛，那很多人也是第一次知道说原来有这样的事情，所以我们这边有一个特别的展板去介绍这个部分。那在二楼的话，我们就是希望说除了这些比较硬邦邦的东西之外，我们也介绍一下大家对于当时台湾的一些想象，可能会觉得说啊，好旧、好古老以前的事情，当初是不是很苦、很穷这样子？可是实际上呢，当时有非常多的饮食文化，然后相关的一些内容，很时髦、很时尚的东西都在这边。当时的台北，日本料理、西式料理，然后台味料理，通通都存在。然后像咖啡店，然后或者是说乌龙茶的一些发展，就是在二楼里面去介绍。
哇，是不是吓一跳啊？早百年以前的台北城，原来就已经有这么多流行时尚的设施了耶！嘿嘿，不仅如此哦，看看咱们几个手上拿的是什么，更多你意想不到的内容，通通都在漫画里头呢。其实这几本作品都是还蛮奠基在史实上去做发挥，对啊，所以我们可以相信它，就对了。真的吗？有点像历史课本的。不只是当故事的一个。其实漫画当然有它的调性啊，例如说像阿库的《北城白话帖》，它比较有一些奇幻的一点点风格。在里面，可是像一人茶几的话，它可能基本上都很历史性。你自己觉得这三本，就是哪一个是你最喜欢的？我自己是因为一人茶几我有参与一部分制作，所以我这个故事内容我还蛮熟悉的，而且就是在制作过程中发现一些很多很有趣的事情，例如说在清末那时候，其实台北好多洋人哦。就是很多洋人来到这边，倒也不至于到那么夸张，但是像天母一样吗？但是你看到一些洋人，金马碧眼洋人的时候，大家就会觉得很好奇啊，会想要去看。为什么要长成这样？很多外国人都说台湾人对他们特别热情，哎，他们去世界各地，可是就是台湾人最会说，哎，你假爸不？哎，阿伯来温刀啦，他说你去你家干嘛？好像有一点对，就是因为我们真的看到洋人会觉得，哎呦，好像很不一样。可是其实像陶德啊，反而是跟原住民有很多的。来往，对，因为他很喜欢，他有人类学的相关的兴趣，他会去做山区里面去做调查，然后原住民反而会觉得说，哎，他跟汉人不一样，是我们远方的白人亲戚，对他们其实反而关系更好这样。你刚刚说的陶德就是里面的那个洋人，对对对，就是这样，他就是开洋行的，他就是来。很多买卖啊，交易，对对对，他其实来到台湾做了很多调查，然后发现说，哎，台湾其实很适合种茶，而且那时候茶叶的话，可能例如说印度才刚开始是英国变成说种茶的一个主要的茶区，那台湾的茶很多就是原本都是粗茶，那这种情况下，陶德觉得说这个呢做成比较是商业的发展，其实是很有帮助、很有利益的，所以他就是请了从厦门来的李春生帮他。李春生，对，两个后来感情超好的。那这两个人是真实存在在这个世界上？对，真实存在，是真实存在，都是真实存在，不是虚构的，都不是虚构的。我以为是就是拿一个很类似的故事，然后来改编。没有。可是因为我在里面看到咖啡厅，我真的 check 过好多次的，应该不是教导的问题，他写加啡厅。玉字旁的家，对对对，因为那时候日治时期的时候，因为会用到一些日文，然后其实，在那个年代来讲的话，即使在日本，咖啡也是非常流行，非常等于说非常时尚的一件事情，算是一个刚开始的一个很时髦的事情。真的呢，不说你不知道，时髦下趴的加啡厅原来是从日本漂洋过海来的潮流文化哦。但是我觉得更 confused 的是，他说这一些场景什么是真实存在的？对。但这里有女仆哎。你说女仆咖啡店吗？对，然后它里面我之前去对访问过的。对。他不叫女仆，他叫女给女乞女乞哦，就是那个淡水阿给的那个乞，对，反正总而言之呢，它里面竟然就有女仆，然后是在这咖啡厅里头，古代就有女仆咖啡厅啊。其实说起来很简单。因为服务生会有女性的服务生嘛，但是像咖啡店这么有点像是时尚流行的一个地方的话，它当然会有一些比较特色，对。那当然慢慢的可能中间也是会有一些比较是像是有一点点，他们提供一种像恋爱模拟的感觉。恋爱模拟，对对对，那跟我们现在对对对对对，其实很多人来到咖啡店，好浪漫哦。对他可能就是跟女仆有一点调情啊，然后讲一些哎，可以摸摸小手吗？啊，总是那个女生的话，可能就是看程度；女子的话，可能就是哎，她例如说希望你给她小费啊，所以她会给你一些。一粒200，倒是没有那么的直接。哎，钟阿 K， 我们现在是在很认真的研究咖啡厅女仆的历史定位啊，你在那边胡扯瞎扯什么啦？是女仆，不是西施，好吗？这里面故事的主角，他们是在吃茶的咖啡厅。其实它有呈现了整个社会的氛围，就是说，包括说老板这边，他白话堂吃茶的这个老板，他的。是正派经营的，所以我们的名壶也好，我们的妻子也好，他就是
一般的跟客人互动，然后而且当初的一些法令来讲的话，吃茶就是提供咖啡啦，然后茶啦这些比较软性饮料，没有其他服务。哦，所以我应该这样讲啦，就是说咖啡厅霸霸款，对，然后也有比较，你知道，就哪行的就知道，对，他们该不会在当时的文人雅士们也会自己做记录，说去哪一家店比较好，比较是文人雅士在做这种事吗？服务之类的吗？其实。他们会有点像是点评哪一家的点评，真假？对，点评哪一家的女几比较哎，是那个九号哈，然后就上 PTT 去讲，是不是？就属于貌美型的呢，是比较明艳的呢，还是啊还是清纯的感觉？以前的艺妓就有点异曲同工之妙。对啊，就是会有点像369小报或风月报这样子去，有点像是介绍哦，从报纸出。对，那其实像这些女几。当时也有点像交际花的感觉啊，是个小小的名人啦。好啦，这个吃茶店交际花的故事告一段落，话题的场景转向同样也是老台北著名地标的另一个所在吧。我这本呢，它是在讲说刚刚有说嘛，陶德跟李春生，对，他是一个来台湾就是做买卖的洋人嘛，对，然后他们就是有点是要从一起做买卖，然后要卖茶，对，最后终于把乌龙茶这个交易案很顺利的推出来，在讲这个中间的过程，对 对, 對。可是我想问的就是啊，因为它的地点在淡水，那跟我们现在在讲大道成了老台北，当时发生的那些买卖茶叶的事情是也是一样的吗？因为天津条约签约的关系，所以淡水开港。那淡水开港来做生意的洋人，当然不会希望只有那么一点点地方可以做啊，然后所以他就会希望说啊，一直扩大解释，慢慢的像大道城、艋舺这些地方都算在淡水的范围，因为淡水厅啊什么的，这个其实范围是很大的，对对对。忘记了，一府二路三艋舺，对对对，所以从这句话也可以衍生，就是说艋舺当初是，相较于大道城是商业比较繁盛的，可是因为就是那个淡水河一直淤积的关系，所以后来变成说大道城反而占了河力之便，它离淡水口又特别的近，港口很近，然后在这边有很多发展，所以这一个一人茶其实最开始它是一个蛮大的一个故事啦，其实因为陶德整个做茶的背景非常的长，然后他先在淡水开始，因为这是最开始洋行能够设点的地方，那可是他接下来他就是去文山推广种茶，然后接下来他到艋舺，因为那时候是商业繁盛是艋舺，然后他在艋舺想要设精致的茶厂，可是却遭遇到说艋舺的人就是觉得说你这洋人海外不想要让他在那边，所以后来有发生一些骚动，最后他就放弃艋舺来到大道城。起立立正敬礼，谢谢春芽老师，漫画课本的铺陈，老师生动的讲解，大家有没有在这堂历史课中获益良多啊？如果意犹未尽，想要再充实一下，另外还有你不容错过的课后活动哦。接下来在10月31号，我们就要举行实景保顺洋行，就是把陶德那个乱七八糟的书桌啊，然后还有洋行的一些茶箱，茶箱堆放的样子，想要在这边重现。你们会整个场景都重现实景的？对对对，会有桌子，然后会有它上面的一些茶叶啊，这一定要来玩呐、啊！对啊，真的很用心。你可以自己当一下陶德。当天的话，就是10月31号的当天，也是会让那个季亚跟那个作者也会，作者对对 对，跟那个我们会请邀请影评人。楚名人先生来跟他对谈，这样太好，让我们不只是从漫画来认识台北，我们还可以直接再来这边，然后看到真的茶店穿的场景。对对对，茶会当天也非常希望大家来参加，说啊，可以搞不好可以问一下画家，说他们当初创作的一些心得。这一切都是免费的，对不对？对对对。所以想要来参加的朋友们，记得一定要来哦，保证啊，会比你读历史课本还要有更多收获了啊！曾经的大道城，曾经的台北城，曾经有过的河港世界繁荣与兴衰，无论你是不是台北。人都推荐大家来这边走一遭，让历史地图、漫画作品、数位装置一起带你感受光阴的故事，保证你也会像我和 Kiki 一样，再次遇见不一样的老台北哦。今天的节目就到此告一段落喽，动漫追追追，下回再相会，拜拜。